观众朋友食饱未？老师平安。平安啊，平咱安。今仔日来旧厝哦。听讲这我细汉大汉的所在啦，我拢袂记了。我走去倒啊？我来啊。这个旧厝迄个轻轨片哦，所以今仔日做精彩，因为老师搁特别走去翕即个所在，来搁讲着，咱今仔要讲着台南的一个大代志吼，一个和平纪念日吼，既然是一个外国的牧师吼，外国人帮咱争取的，对无？搁看咱阿公有关系，我都毋知影吼。伊咧学历史诶时，学百科全书诶时，看着讲，原来咱诶外公是有名诶哦。咱诶朋友来啊吼，明辉你好，平安，真欢喜吼。来，大概看着朋友伫遮，拢感觉虽然即阵外口落雪啊，阮伫澳洲，但是看着朋友来，拢足欢喜。多谢老师，咱来看倒一个当为什么外国人改变咱的命运还是文明？拢会使吼，拢会使啊。所以这位咱要讲迄个1895年啦，就是有马关条约吼，咱知影有一个马关条约啊，台湾就是互日本啊。日本就来管理，日本要入来，毋过台湾遮人无有一寡人就想讲，安尼台湾来独立，所以因就成立一个台湾民主国。当然就选一个总统啊，毋过日本对伊的部队入来，伊知影讲要接收台湾，有哪是爱靠武力啦。用讲诶有哪无效啦，较早拢嘛安尼，武力。因诶军队就带对北平，北平遐诶兵力差不多有南平诶2倍车啦，遐若2万，南平遐1万。对家人遐爬起来以后，当然伫本地要做台湾总统诶迄个，就走去啊，就走去大陆啊，伊想讲无法度抵挡日本兵。所以就走，走去以后，另外一个老英福本地伊是做将军伊就从临时代替临时做台湾民主国的总统，伊就伫遐叫大家人合作然后特别抵抗日本兵，所以一定有咧烧战，伊诶兵伊若有10000外人诶兵力伫迄个台南诶附近遮所以日本人要进入台湾以前足谨慎，伊知影讲伫南部恒春遐无问题啊，遐无兵啊，台北也无问题，但是台湾有一个叫做乌基将军老英福，即个人是足有名诶将军，台湾诶兵力差不多拢伫伊把握，所以日本人要来就讲北部一定向南部来，对家人入的兵一定对南部来，对恒春遐起来的兵一定到北部，就是到台南，两队的兵咧拢汇合伫迄个台南，有的对安平港，有的搁较北部，有人就对二战行，二战行就是台南的南边，算做高雄的北边。就是咱木将军就带部队对迄个港入来。咱今仔日还有一张图叫做二行里，二行里其实叫做二战行啦。较早叫做二战行，只有一个港口，因为即条水一条水足清，水个足深，会当行船啊。因为其实我甲你讲啊，阮阿祖就是阮老爸的老爸。阮老爸的老爸应该是安尼啊，伊是咧驶船啊，伊讲伊驶船啊是拢驶对一条港入来，驶对一条港入来，伫中途遐入正水，就是迄个汤匙遐入正水然后去走去长山，就是走大陆，迄阵是安尼，即条水真深所以迄个水是咸的，就是讲。
你若海水若涨起来，水电时海水就灌入来，因为水较深嘛。即阵是拢完全正水，即阵拢无咸水，因为伊个溪底吼比海面佫较悬，所以海水无可能佫入来。较早吼，若水电海水就入来，水体海水就出去，就变正水是安尼啦。所以即条船就入来。咱即摆讲到伊就对小人问为即个李正航行到小人门。对，干是要安怎行呢？我甲你讲因为较早因为已经入来嘛，所有百姓拢真惊吓，因为讲日本若拍入来台湾，就密密麻麻，就讲迄厝拍甲用大炮落去弄，有人会死有厝会歹去所有人就拢就想，就去拜托外国牧师讲，可能巴克利甲宋中间两个英国牧师因可能较有办法，就去拜托，拜托，但是伊想讲，迄阵伊有甲伊开条件，迄个就是讲迄10月20迄个暗就开始讲，伊就拜托因去，伊讲袂使，为什么袂使呢？咱遮先爱去知影讲伫前礼拜，伫即件代志发生，就是讲所有诶有头有面诶人来拜托巴克利牧师去甲日本兵讲和平入城诶时阵，前礼拜伫码头发生一个代志，就是有15个基督徒人刣死，佫有4个伫遐刣无死，有19个，就是讲有迄个土匪啦。伊讲日本人一定伫基督徒诶中间，就讲基督徒诶中间有咱日本兵，有咱日本人逐个人安尼用迄个话一个传一个结果码头遐就逐个人看到基督徒就较刣。所以巴克利伊就想讲，我若去，恁会讲我是去同敌人，我去带日本兵入来，那安尼我以后是毋是会互恁刣死？所以就讲你爱派人来保护所有诶我诶会友，就是我诶信徒。所以因派60个勇士来保护巴克利住诶所在，甲所有诶基督徒，然後佫一個條件，就是講恁愛逐個人攏簽迄個，就是講申請啦，種就是講我願意講我是為什麼要叫日本兵和平入城？迄個原因寫出來，有100幾張啦，100幾個人寫。然後愛佫派台灣人甲阮做伙去。伊若講我干那我去。一定是我去帶日本兵來嘛，那安尼以後就洗袂清啦，所以因就有台灣人去，所以有迄陣去的人有19個台灣人其實有17個啦，2個是會友啦，佫掛因攏總數23個，掛2個外國牧師，然後就暗時就開始行路，因行路的時候，因會驚。驚講中途互土匪拍，還是講日本兵拍，這攏有可能。所以呢，一面行路，一面唱聖歌，舉燈火行路，唱聖歌，舉這英國的國旗，安尼一直行10公里路啦。對小南門一直到日正行的溪邊，才有10公里，10公里往行路大約差不多要3點鐘啦。半暝時半暝行到位的是有日本到日本的衛兵甲因發動的，無愛互因行的是因就知影講，迄陣就是已經到日本兵的位啊。迄個時陣我會使3點。就是講伊迄天已經日本的迄個要入來啊要入來拍台南嘛，來迄個台南人就講。安尼毋通緊去甲因講看覓就找一個外國人去甲因講，可能較好。若無時間出發就袂赴啊。
袂赴啊，互因拍入来，伊就袂赴啊，所以就透暝行，所以迄暝拢无困，甚物拢无困，因为行到有位是3点，啊3点，迄卫兵知影讲伊来的原因，啊然后就甲几个人留咧，啊因为吼台湾人遐有互因用因的头巾甲伊绑咧，绑身躯啦，绑腰，拢甲伊大家拢绑连做伙，啊绑起个牧师吼，就互因带去。甲几个人啊，就互因带去泰雅，因为自然行伫溪的北边，泰雅是伫溪的南边，迄个总司令就是乃木将军，乃木迄个是中将，伊是住伫泰雅，伊要去住泰雅的时阵伊来临时要找一个会当做司令部的所在，歹找伊就看到一间厝足水的，迄间厝叫做苏家的古厝苏应元的厝啦，因为迄是一个较早的秀才甲有算做伫遐是一个规模上大的厝，因迄间厝有墙仔位咧，内底有100公尺的深，有40公尺的宽，有千几平等下影片有会当看到即摆伊就入去因为语言袂通啦，伊是要暂时甲因招尔因为台湾人袂晓讲日本话，日本人袂晓讲台湾话，拢无法度人沟通，拢无办法，所以就抗争就伊就讲你要占阮的厝安尼，因就开始相拍。当然要相拍是一定拍输啦，咱无武器，伊的武器遮尔济。咱不管总是伊就住入迄间苏家的厝，咱等一下影片，我就甲苏家的厝目前的情形来讲互你听。若要去讲较详细，讲行时间会伤长咱看迄个台南这个图较早迄个清朝画的地图啦，迄个圆箍圆箍就是台南的城，伊个城壁拢围起来。小南门的位拄好伫南边，南边遮拄好有一条路会当一直行，直直就到泰雅去啊。就到迄个二仙行，过溪甲是泰雅，所以就对即个所在出发，因就行出去。听讲即阵村一个墙尔。即个城对啦，村即个墙仔壁，即个墙仔壁目前还阁有啦。还阁会当看到的即个，因为我昨去录的，我昨昏去录影的，我等者用影片互你看，你就知。这就是我细汉大汉的所在，即个为即个我小学小学读点南大附小，来台南路中，对，来我搁读台南大学，伊阵是迄个师范学院师范学院是，所以你看我细汉拢伫遮生活逐工拢看即个。你的厝伫墙仔边啊，你的厝迄阵还阁有看到墙仔壁，即阵你咱会会当看到我细汉的厝细汉住过的厝，所以虽然即本咱想无啥共对无，诚趣味好，所以即集是为着要迄个回味小时候来做的。其实毋是其实是你找历史的时发现讲，原来跟咱有关系这就是拄则讲的拢伫即个所在即个墙已经剩即地，搁剩即个门，搁有伫的迄个门搁有伫咧迄个小南门已经无看啊，即摆变一栋大楼，即摆学校啦。学校有起一栋大楼伫遐，这就是台南路中所以迄阵伊就是迄个巴克利博士，伊带一群人起来记即个日本的甲因讲，乃木将军，我甲你带入来就好，你毋免拍安尼较紧所以伊其实是做危险的因为有可能人会甲伊当做是要来创啥，会甲伊断死对无？其实要入来城内的时日本兵有足巧的啦，因为毋敢想无细致伊叫巴克咧骑马做第一个，然后几个台湾人
做头对哦。因为若万一发生问题，因就成功拍死啊，对无？所以即个第一个是毋是日本兵，是无输呢宋仲基牧师，伊伫部队诶中是离正远诶，是差不多因巴去咧到位以后，差不多爱去等1-2点钟，部队甲入去，因为伊包伫迄个部队诶中，算做掠伊做人质啊。若讲无影，若有人咧反抗，你著变成人质，咱即摆叫做第一个去互拍死诶，就是巴克利吼。巴克利是第一个。你看伊诶表情吼，做严肃诶吼，因为这是要迄个赴死诶精神安尼，做厉害吼，真是做勇敢诶吼，一个毋是台湾人诶外国人，愿意做即个代志，而且迄个什物，迄个足大诶迄个刘永福，伊拢走去啊吼。刘永豪，台湾总统啦，台湾总统走。是，所以后来伫1936年3月7日，日本有派一个叫做前岛信出，其实伊说是汉字，毋过爱读日本音嘛。伊个前岛信出爱读做买字嘛新字哦，买字嘛新字，我用罗马字甲伊写出来，你著会晓读啊。伊是安读伊要调查诶时阵。伫遐就找无讲日本话诶人啊，即摆所以拄啊找着即间厝诶对面，拄啊林老师因阿公啦，因外公。即个阮外公诶。伊是伫国校咧做训导啦，教国语，迄阵诶国语是日本话哦。伊会晓讲日本国语，台湾人国语是日本话哦，你毋通掠准国语就是中国话。伊咧教国语，伊是咧教日本话，所以就请伊来做带路来介绍，因来带入去，就是对即个所在入去，已经问入去以后，甲伊介绍因内底诶物件，因为会当讲日本话无介济啦，所以就找说明会因为伫维基百科我敢有看到讲就是即个。其实咱进前拢毋知咱诶阿公做遮尔厉害代志，这是外公啊吼，妈妈诶爸爸，所以伊迄阵拄好会晓讲日语所以就带日本兵入来即个所在，即个古厝。对，遮入去入去就是一间因诶厝啦来，咱来看一只圣经使徒行传21章13节，保罗就因有人叫保罗讲遐危险，你毋通去啊！你莫去，你若是要耶路撒冷会拄着足危险诶代志，有人要甲你害死。保罗就因伊讲啦，因遐人讲恁啥事提靠，因为逐个人拢咧靠，讲你会拄着足大诶危险困难。伊讲恁啥事提靠。来做杂我诶心啊！来做杂做杂这个台湾话真水诶用法来做杂就是还来还我诶意思来做杂我诶心啊！我为着主耶稣诶名，毋若受绑，就死伫耶路撒冷，就是讲死伫耶路撒冷，也已经变啦，也是会可以诶意思，也已经变啦。这个意思。即摆咱要讲诶，就讲为什么天靠后壁拢要加 H， 天后壁拢要去加 H K 后壁加 H， 若无加 H 是免哪读这所以咱今日台语教室内底咱来讲P T K H C H， 即四样后壁若加 H， 就是送气，就是送气诶音。若无加就无送气，什么叫送气？什么叫无送气？你看T I 就读做敌，无气对无？毋免送做题，你若有上纸就是讲安尼啦。题即纸袂叮当，我讲题，迄纸随便个有无？风甲塞喙。纸来，好，老师个数题。
啼无哦去啊，啼甲大声嘛袂叮当，哦，猪啼无开袂叮当，啼就有，哦就是讲你爱送开出去，来是到第二字到，来然后H 就是靠靠靠，靠是有开出去诶来是北用手拔起来北起来拍杆拍日头，哦，拍拍拍是拍你话来擦这是来擦这哼擦头前迄字就做擦，然后擦，这你哪会来做？这个咱拄则圣经有即字，这个字是拄则圣经有出现诶啦吼。咱看遮做这你哪会做擦我做擦？来讲提靠做擦吼。是迄是擦，你若加前面就擦，你若特别音诶，它就擦。即个讲有送开甲无送开诶分别，所以遮若讲学下几下撇步若知影，你台湾字就会晓写。观众朋友，迄个学啊袂？有一个明辉讲诶哦，有对，有一个 H 得爱吐开。对，无毋对吼，安尼诚好。所以咱要来看老师翕的即个影片吼，即个是无声诶，但是对，长翕诶是建行溪迄个标志。是，就是讲咱就是较早诶码头啦。就是遐较含日军会面诶所在。日本兵就船驶来到遮，因甲马甲兵拢总到遮。是安尼。即边叫做李行李，进前叫李舰舰行李，迄个李舰行，伊甲迄个二站迄个站甲伊废掉，安尼较简单啦，无爱用三字。即条桥对遮一直甲行，桥迄边对岸就是太阳。我会记迄阵爸爸拢迄个骑奥多摆吼，载阮去太阳，逐礼拜拢爱去太阳。食好料诶了，阿公阿嬷煮好料。太阳就是爱经过即条桥，即摆有一条新诶桥，即条旧桥就无得用。即条水本来是足宽啦，毋是安尼啦。本来伊诶溪就是讲，拢沙无地，咱即摆拢看无沙，拢是树啊，边仔拢其实拢沙无啦，真快诶沙无。即个就是所应原古厝。这是临时这个。跟咱阿公无关系啦吼。伊是对面，阿公诶厝住喺即间厝诶对面遮，一条街。拄好住对面去掠来做迄个翻译。来，即个就是纪念诶即个旧厝，千几平哦。入来以后呢，这拢是啦。厝内底拢是上街头前才有人住，后壁就拢无人住。对遮入来规片拢是安尼入去伊迄分几啊落厝，安尼一排个一排。即阵是安尼，敲一个门开入去，你就会当看到讲较早内底你看佫足深诶有无？这入去拢是。即阵当入去，即阵会当入去，会当入去我所以会当入去录影。即阵诶情形就是安尼。无人住吼，但是是旧厝。即阵无人住，拢废伫，拢变成完全厝顶已经破，拢无法度人住人。迄物纸你掠准迄是大纸，迄毋是哦，迄门帘是用砖仔烧诶。这么老诶门帘是砖仔烧诶哦，所以这已经囥100-200吨啊，迄个安尼。迄门帘拢是对联用砖仔烧。对联是用迄个用烧诶就对，迄灰啊。所以200吨拢伫诶。你看伊诶厝，就是即摆壁拢已经迄落。迄阵诶秀宅啊，秀宅诶厝，这是秀宅。
迄阵是武秀才甲文秀才拢考掉，首映完啦。首映完足厉害啊！安尼我后壁吼，遐有一间安尼破破烂烂已经破去诶道边遐吼，迄间就是咱木将军住诶所在啊。即阵已经安尼破去啊，厝顶也无去啊。但是佫保存伫遮吼。这算3级古迹。遮你看，这拢无人咧徛，无人因为内底吼拢无。就是树仔哪会生遮水哈？无人徛，佫有人去种无人徛，无人徛，你甲种树仔都活甲足水啊！你看较早诶虫啊，因为伊诶虫啊，遮规大片哦，即个土地拢是啦，所以咱木将军会早时爬起来拢徛马，伫即个埕遮说。另外，迄就是互马打破诶，迄庄仔互马打破。是，千几坪就是差不多爱3000几平方米对吧？3000平，大啦！你看内底诶厝，内底虽然讲厝顶破破烂烂，内底诶壁抑个是迄个彩色哦，迄个一幅一幅诶图抑个是真水。这拢是烧诶对无？这是用迄个瓷砖烧诶。这因为吼较早咱知影讲因是，本来是算作真有名望诶人啊。这我细汉读诶啦。对，小南门就是对遮开始行。小南门城是伫倒呢？是伫倒边迄栋厝，就是本地城，那小南门诶位置。这个就是小学，是林老师诶小学生伫遮读。我细汉拢伫遮种吼。伫遮读册。即阵加较水啊吼，细汉迄阵佫有动物园伫内面。然后顺即条路一直行，较好一直行。头前已经是看到台南女中啊，头前迄白厝就是台南女中。这就是我高中读诶所在吼。台南女中，但即阵拢起新诶吼，以前足侪。来越过向倒边越过，直直去是台南女中诶门口，来越过诶正对面就是师范大学。即阵叫做台南大学啊。即阵叫台南大学，头前就是，所以倒边你看倒边就是小学，正边的台南女中是高中，正对面就是大学。就是大学，所以我迄个少年诶时，拢伫遮混诶吼，伫即个三角诶所在。即个越过迄条路是要去恁兜啊，要去恁老师恁兜。细汉，即个国校诶时吼。毋过你咧国校时已经搬去中英中二大啊。这是幼稚园诶时啊。无，遮是女中诶墙啊，就是本地即个是算作小南门甲大南门诶墙啊啦，墙啊壁。老师你是行路翕诶？行路翕诶。足危险哦吼！你车尾边啊过，但是老师诶足好诶吼，为着即个甲咱翕行路来行即个共款诶路对无？才会一群人吼，带即个巴克勒。女中诶围墙啊，围墙啊，后壁有写啊足清楚，讲即个墙啊是古迹。个是叫做小南门城诶墙啊，遮有写。即本就是剩即块墙。遮有说明即个台南府城遮三级古迹，台湾府城南门段。本地遮墙啊，佫继续有当。较早伫遐大诶时佫有啦，迄墙仔佫有。这我细汉大诶所在。你迄大诶即间厝诶对面就是墙仔壁，即阵墙仔甲毁掉，改做有人起厝。是，
听讲我细汉是嘿，佫行毋着路吼，佫要转去过就是南门路着，南门路我第会当入来即条路，恁后说讲要家己行，行拢我行幼稚园着边。诶时，讲家己行转去啊吼，想讲我已经大汉啊，家己会当行转去，毋免爸爸妈妈来接，叫行毋着边对吼，叫家仔去对互扣南边，着。伊行对北边去，安尼就永远找无即条路啊。嘿，真搞，细汉的方向感都好诶，所以写老师吼，所以是冒着生命危险去念啊翕诶吼，所以咱会当看着吼，就像诶圣经诶保罗讲诶吼，毋惊死诶吼，就是人讲莫去啊莫去啊，伊讲不要紧啊，你是咧依靠啥物吼？毋来做在免做在我诶心。免提高，免做杂这两字台湾话真水诶词剃头通做杂，伊讲就是死伫遐做，我去死我也甘愿对，我也欢喜。嘿啊，安尼真好。观众朋友，你有想要即种诶人生无？来听诶人，你若为着啥物代志做杂，不要紧吼，你会当来认捌阮诶上帝哦。因为即上帝吼，毋是叫你做好代志诶上帝，是会当互你一个气力，对无吼？毋免惊，无着啥物代志拢毋惊吼，拢不要紧。有一个靠山，上大诶靠山吼，对，今仔观众朋友真热闹吼，对无毋对？小可惜诶吼，嘛是因为安尼吼，会当保存吼，互咱看着这古早诶迄落。马来西亚嘛是吗？伊讲伊想着以前伫庄卡诶时吼，庄卡诶情形也是安尼吼。嘛是安尼，是梅秋讲多谢老师会当翕这互大家看吼。感谢。是感谢观众朋友会当来支持吼。后礼拜一的下暗同款，台湾8:10，泰国7:10，澳洲1点吼，会记甲家己试一个赞。咱后礼拜个继续来讲故事。巴克咧也未讲了诶。巴克个继续吼，真侪真趣味诶故事，真精彩啊吼。好，安尼观众朋友，大家平安，多谢老师。